我都抱着哄了，还想咋样啊？啊，就要气消气啊！你想，人家也是个小猫咪，人家不懂事儿，它比你的年纪，人家最起码3、4岁，你都7、8岁了，你弄给人家一板见识不？不能，对吧？啊，原谅他，原谅他啦，原谅他啦啊！原谅他，但是你原谅他之前别咬我，行不行？对吧？他你逼供，原谅他，原谅他啊！好很多了吧？消消气了嘛？都爆了红，你看都爆了红，好长时间，腿都麻了。可以下去了吗？你看这，真大，腿都麻了，我不想抱你了，能不能下去啦？不能啊，啊不能就算了，那就再抱一会儿。要下去了吗？哎，